回到2014 ADT 彰化公开赛，好不容易由台湾选手独占鳌头的局面，到了第三回合又出现变化。前两回合领先了林建斌，推杆不如前一天神准，第一洞就出现三推，没有射下小鸟。另外有三四个洞六到九尺的小鸟机会也没有把握住，全场只有抓下一只小鸟，名次下修到并列第三。而原本一杆落后林建斌的帕维特，开球的木杆还有铁杆再度发挥得很好。上午没有什么风，他共抓下了五只小鸟以及 bogey， 前九洞34杆，后九洞33杆，在第六洞吞下今天唯一的 bogey 之后，在第八洞一推抓鸟再失信心，后九洞再抓下三只鸟，打出67杆的好成绩，最终就以累计低于标准杆9杆站上领先宝座。最后一轮如果能够冠军到手，就可以超越詹世昌，站上今年 ADT 奖金排名榜首。最后一轮该怎么打，听听他怎么说。 Nothing much, enjoy the game, just that。 虽然站上领先位，但在他后面的是只差一杆的爱尔兰选手特纳。特纳第一回合还以正一的成绩，名次远远落后在并列31名，第二回合打出负5的好成绩，名次一跃到并列第三名。第三回合他的推杆持续稳定表现，和帕维特一样，也是抓五鸟和一个 bogey， 以累积-8的成绩，一杆之差紧追帕维特之后，最后一回合十分有机会可以夺冠。他在今年赢过 ADT 一冠，目前奖金排名占据第5，因此极力要保住前5名地位的企图是十分强烈。因为今年还有3场 ADT 赛，他还是十分有机会。结束前三回合，排名前10的台湾选手还有4位，分别是林建斌、于俊安、詹义信和连奇伟。虽然和帕维特有几杆的差距，但球是圆的，把握住每一杆还是有机会扳下一城。话不多说，马上进入最精彩的第4回合，我们有请专业球评宋定恒老师为我们带来第4回合精彩赛况。非常感谢秀评的介绍。彰化公开赛当然是在这个风景优美的彰化球场来举行。那现在我们先来看到第6洞，叶伟志在这边从果岭后方的这个推杆，哦，力道就差一点点。那第6洞这里呢，其实是原来是标准杆5杆的这个球洞了，但是呢，在这一次的这个彰化公开赛呢，总标准杆是降到了71杆。那当然包括了这个第6洞呢，是从原来的标准杆5杆变成标准杆4杆，所以这一洞呢，原来是一个很容易的 par 5，但是却变成一个难打的 par 4。洪建尧，这是去年冠军，也是去年台巡赛的奖金王，但今年的表现当然是并不如像去年的那样的表现。可是彰化呢，这里是他的福地，所以他昨天也打得不错。他的干弟啊，就是呢我们大会这个执行长，这个涂铁雄先生，这个涂董事长，就彰化球场董事长，他的孙子。好，洪建尧推这个球。所以这两天呢，这个我们看到看起来涂磊虽然是不高，因为他才小学生而已啊，所以但是呢他其实在这个就这一组啊，这个中华高协这个 C 组跟 D 组啊，其实呢都已经经常参加比赛了。好，刚才汪德昌老师也推进，看到爱尔兰的 Turner， 目前成绩是低于标准8杆。彰化球场的果岭啊，其实有几洞呢，它类似一点小炮台这样子的，而且呢，彰化球场的果岭的这个状况啊，是一直以来都是经常是保养的，这个非常好。那果岭的速度呢，其实呢快的时候，在下坡的时候是非常快的。今天的最后一组就是3位这个外国选手，那另外包括画面上这一位的英格兰的 Jackson， 这个推杆推短。那彰化公开赛已经是这个连续的加入这个 ADT， 就是
亚巡赛这个发展赛里面的赛程。我们看到领先者 Pavit， 这个下坡又到左推杆，可惜了，没有推进，错过这个 birdie。Turner 呢，现在要推这个 par， 好，没有问题。所以结束第一洞，第一洞呢，这个标杆五杆球洞啊，其实呢，这个右边全部都是 OB。我们看这一组呢是，有两位台湾的选手啊，其中呢包括这个才刚刚在亚运会里面呢这个夺下个人铜牌的于俊安。好，刚刚推过来是日本选手，那我们现在看到林建斌。他是三天下来我们台湾选手表现最好的球员。那可以看得出来今天这个现场啊是没有什么风。彰化球场的话呢，其实有风的话呢，我个人是觉得是有几个洞啊，有在后有洞会有一些难度。那包括这个第三洞也是。但是在今天没有风的话呢，第三洞就不会太难打，因为它长度只有418嘛。哦，于俊安这个推杆可以说推得相当好，所以拿下这 birdie， 这是他今天第二个 birdie。于俊安其实是一个很有爆发力的球员呢，来到了第二洞，我们来看一下 Jackson 的开球。第二洞距离不远，我们看他手上拿的七号铁杆。落点呢刚刚好上了果岭。尽量把球摆在这个洞口的下方。在彰化球场这里是才是会比较容易的推杆呢。Turner 算是身材是相当高大。手上拿的也是七号铁杆。回杆相当平顺，稍微偏右了一点，不过是安全上的果岭。因为在这里开球啊，像在这一洞开球呢，你是不需要那个球啊，是左取到果岭的左边去的。Parry 看起来也是用七号铁杆落在球洞的左侧，那这里是比较上坡，推杆是比较好推。好，来到第六洞，我们看到 Rory Hay， 来自印尼的球员。在第六洞的第二杆落点稍微短了一些。那这个球啊，其实在彰化球场是这样子，就是说你这个拿到长铁杆的时候，你的落点必须要非常小心。如果你落点的直接上果岭的话，有可能会弹跳到果岭的后方去。那彰化球场在果岭后方的话呢，要有些洞啊，它从果岭后方处理回来的话呢，是不好处理的。好，连奇伟这个铁杆呢，倒是处理的蛮好的。连奇伟呢，在前面三天71、67跟72是表现还蛮稳定的。来到第二洞 ，Grant Jackson， 上坡的推杆。我们看他送杆送得很小心啊，结果这个球推得不够。今年台湾这个巡回赛呢，其实有几站的比赛啊，也是加入这个亚巡的发展赛里面。哦 ，Turner 这个推杆可以说是力道是控制得很好，差点被他推进了。那其实看到最后一天的话呢，看到有些这个在发展赛里面的选手呢，其实都是在这个今年整年度的发展赛啊，都打得还不错的。Pavit 上坡推杆抓得太左边一点，那其中也包括了这一位 Pavit， 他其实在今年呢这个发展赛呢 ATT 里面呢，已经拿下三场比赛的这个
冠军了，应该两场比赛冠军。他在今年拿两场，那他的 ATT 全部已经拿过三场，所以这场比赛三天打完是领先的。那其实对于这个目前的发展赛的这个奖金王啊，就是呢，我国詹士昌，是有一些威胁的。如果说 Parvi 他今天拿冠军的话，那奖金是有可能会追上詹士昌。好，刚才那个 Jackson 呢是打 par， Turner 也是平标准杆。好，我们来到第五洞，第五洞是一个 par four。郭林后方的切球，这球处理不错。那这一洞其实是蛮短的这个 par four， 但是呢蛮有这个风险的，因为整个球到右侧都是界外，所以选手基本上在开球这一洞呢是不太会用一号木杆的。这一组球员有我国的战役性，就是画面上这一位，现在郭林边呢他使用推杆。成绩目前是地标两杆，这个推杆力道都控制的不错。但是看起来今天整天应该天气都是蛮好的，所以呢，选手们必须要打出比较亮丽的成绩才行。詹一新跟两位泰国选手同组。PJ Picassin 的推杆，没问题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会儿，等一下回来。本赛事是由彰化球场赞助播出。